这个风声呼啸的声音，你昨晚也听到了吗？马来西亚雪隆多地星期一晚上大约8点30分开始，一阵毫无预兆的诡异狂风突袭雪隆多地，巴生梅鲁、瓜拉雪兰莪、沙亚南、什达阿南等地区都传出强风肆虐的画面。夜市小贩首当其冲，帐篷、遮阳伞瞬间被掀飞，摊贩和顾客急忙四散躲避。双星毛诺的一处公寓玻璃门也不敌强风，轰然爆裂。在巴生梅鲁，更有大树连根倒下，压毁一辆轿车。所幸车内一名妇女和孩子只受了轻伤，没有大碍。狂风虽然只持续了2个小时左右，但气象局提醒，当前处于季候风转换期，极端天气事件有增无减，民众务必随时关注天气预警，避免在大树或广告牌附近停留，以免发生意外。